离开你是傻是对是错，是看破是软弱，这结果是爱是恨或者是什么？如果是种解脱，怎么会还有眷恋在我心窝？那么爱你为什么？到此为止吧，已经承担了牵挂，这故事不用太复杂。窗外的阳光今天特别好，看墙上的时钟慢速奔跑。到此为止吧，我已经承担了牵挂，这故事不用太复杂。格林家的公主，安徒生的女王，坚守的孩子和着幻想，皎洁猫撇嘴角带坏笑的不良，乱乱的喵晨挂着糖浆。